你知道吗？不止手臂、核心肌肉需要训练，就连口腔也是需要重训的哦。口腔肌肉无力松弛，会影响睡眠时呼吸的顺畅度，且进一步的造成打呼以及睡眠品质不佳。今天我们就要来带大家一起来动一动，训练我们的口腔肌肉咯。大家好，我是诚心耳鼻喉科的蔡少成医师。今天要和大家聊聊口腔肌肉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关联。我们今天更重磅邀请到特别的嘉宾 Ashley， 教我们如何让嘴巴动一动，提升睡眠品质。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肌群训练与自然抗老的 Ashley。今天很开心来跟大家分享怎么透过简单的练习帮助改善口腔功能。观众可能第一次听到口腔肌肉也需要运动吗？其实打呼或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有时候就是因为口腔的肌肉过度无力。我们每天练习一下，帮助改善舌根的后坠，气道变通畅，减少打呼声，也可以提升睡眠品质哦。想问 Ashley 平常会打呼吗？还是说枕边人会打呼吗？我不会，然后我也比较幸运，我老公不会打呼。但我可以理解那种被旁边人吵醒、怒火中烧的感觉，所以我觉得主动训练口腔的肌群也是一种贴心的表现。是，那接下来我们就交给 Ashley 来为我们示范怎么做口腔肌肉训练咯。接下来我来示范3个练舌头的简单动作，每天只要花3分钟，嘴巴就会更有力。第一个动作，舌头滑动，将舌尖靠在上排牙齿后侧，将舌尖慢慢往喉咙方向滑动，有瘙痒感是正常的。舌头无法再往后的时候，我们回到上排牙齿后侧，重复10次。舌头上推，让整个舌头往上顶住上颚，贴平上颚，维持10秒，重复5次。舌头侧推，舌头从口腔内抵住左侧脸颊，再用左手手指从脸颊侧推舌头，不要让舌头被手指推走。维持5秒，重复5次后换边做。除了舌头训练，其实口咽肌群对于爱用嘴巴呼吸的人也非常重要。我自己除了做徒手脸部运动，也会搭配像这样的小工具，它就像脸部的哑铃一样，脸颊、口周肌群都可以同时运动，不止呼吸变顺，脸也会更紧实、更有精神。因为随着年龄渐长跟现代人的姿势普遍不良，模糊的下颚线、下垂的苹果肌、法令纹、嘴边肉，很大程度都是跟脸部肌肉弱化相关。所以训练好脸上的肌肉，不但可以帮助呼吸，对维持年轻紧致的外观也是很有帮助的。谢谢 Ashley 的精彩教学。这些动作虽然简单，但真的有效哦，帮助改善呼吸，减少打呼，提升睡眠品质，还可以紧实脸部线条哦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每天只需要3分钟就睡得更好。如果你有打呼的困扰，欢迎到诚心耳鼻喉科做完整的评估，我们会根据每个人的状况，提供最适合的建议与治疗。喜欢这集影片的话，欢迎订阅、按赞与分享，让更多人一起认识口腔肌肉的重要性哦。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好，耶！喜欢这集影片的话，欢迎订阅。不是，他这个动作太大，不是他这超怪的，他突然就这样。